下面我们进来就是看它的一个特展，就是中华鲟的特展。这个是比较后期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引用了非常多的就是声光的这种感觉。也是讲说这是比较后期的一个整个博物馆展示设计的走向。你看它里面甚至做了这么大的这种声光的走廊，所以啊非常有意思。新的出来的他觉得好的东西他通常把它放进去，那旧的东西可能又钱还没赚够，或者又舍不得丢掉，或者还有一点点利益就跑来这里留着。那如果人是这样子的话，那真的就疏忽了我们中国人讲的那个舍得那个字，对不对？一定要舍掉好，你才能够得好，你不能通通把它留着。好，我们进入了中华鲟里面，你看它还是一样有一个中型的水缸，把那个中华鲟都做了一个它的展示，但其实并不是它生态的展示，鲟的生态特性有很多不一样的，其实鲟有很多种啦，以后有机会再谈。然后但是它也把中华鲟的人工繁殖和种苗的培育做了一个介绍。中华鲟在大陆现在是一个非常好做的非常好的产业，而且它的鱼种也很特殊，它也做了一些标本，那都是博物馆一般都会展示的，它也就把它做出来了。在这个水族馆里面也还是有大型的鱼缸，你可以看到它一个不是那么大型，但它这个鱼缸你可以看到也还不错。然后这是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然后呢他还是把它做的最大的利用，他还可以有一个海底环的这个出入口，电梯入口怎么样呢？我们可以从那个旁边进去啊，从一个电梯入口进去，进到海底环就可以看到它另外一边是这个大缸的底啊，可是旁边有些空间他又把它做了一些中型缸的展示，所以它整个的空间利用其实是还不错的。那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有一些这边其实有一些展示其实还不错，还蛮精致的。比如说这是大缸底下可能看到的，还是不是特别清楚了，不太记得。对我来讲去了那么多的水族馆或者博物馆，它早已经超出我这个有限脑袋的容量。可是它这一缸里面你可以看得到它的珊瑚大概都是活的，它的藻类也是活的。如果能够有这么真实的珊瑚或者藻类活的展示的话，那其实在水族馆中间大概也是最近这十几年来的事情。夏威夷水族馆可能在30年前就有小型缸的活的珊瑚缸的这个展出哈，但是真正的大型的珊瑚缸就是有像这样这么大的缸整个缸来展出的话，其实是差不多在1999年，就差不多2000年左右的时候，国立海洋生物博物馆开始建它的珊瑚王国，才有这种珊瑚的养殖的技术。那这个当然就比较怂了，它其实就是一些看就知道是假的海藻。那更比较有意思的就是它放的好像是狮子鱼，或者他们叫做魔鬼梭鼬的，就是一种狮子鱼。那这个鱼其实是生活在礁岩里面，它不生活在藻类区的，所以它有些的展缸它的展示呢就真的是急救章。这个是也比较有意思，这是看起来是像小丑鱼的样子，是一个小丑鱼。小丑鱼跟它合作跟它 associate 跟它结合的东西不会是海藻啊，它一定是海葵，那反正有个海字就可以，后面放了一堆海藻或者海草啊，当然那个鱼还是活下去了，每天有人喂嘛。可是整体来讲它其实是可以做得更好的。它的北京水族馆的很多的水族维生系统其实不是那么的大型，那么的中央控制，但是它其实做得不错，因为这么简陋的一个环境里面它能够维持这么多种的鱼，它其实是不错的。那它的一些后场的情形呢，那整个来讲你看它的后场的空间还蛮大的维持也还不错。
旁边也有这种海豚啊海兽的表演池啊，那可以看得到它是在那个表演的一个脚步角度。不过这个部分呢、啊、其实是有一点点问题的哈、啊、我不知道它原始的设计人是谁，还是中国大陆或者自己的设计，我讲的也不见得一定是完全对，因为在这个课里面很多时候是我刚刚讲过的，是我有一些主观的判断，而不是一些真正的知识的这个像什么数学物理化学这样子的。但是因为对生物我本身非常了解，就像我讲的我潜水潜了很多年，而且我其实是很多好几个台湾的生态保育团体的理事发起人，甚至理事长，因为我一直很在乎生命的共存性，不是人那么伟大万物之灵，所以其他生物统统被我们干掉，我不同意这种感觉。所以在这个设计上呢，他把这个海兽表演的台子啊跟观众设计的是靠近的，那一般来讲哈、啊、是应该是在远离观众的。远离观众当然有两个，一个就是大家的观众都可以看得到，另外一项哈、啊、就是当这个海兽在跟训练员在互动的时候，它比较不受到旁边的人的干扰，观众干扰。那这个设计本来跟观众这么近，它是希望观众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海兽的表演，然后有一个是一个变算是一个创新的卖点呢，还是说它有什么其他的理由，我不知道。但是如果是一个创新的卖点呢，我非常希望跟所有上修我课的学生或者朋友们讲说，创新啊绝对不是你想那个新点子然后就把它表现出来然后别人再拍拍手就是好。创新一定要有它最基本的知识，它基本的学问，它对整个它互动的一些人或者团体或者生物或者环境的关怀设计出来了，然后才能够长久，才叫做创新。你要是不相信你先回去跟随便几个朋友谈，天花乱坠或者什么到处发响的谈，我给你保证了，你在十分钟里面就可以谈出来二十个点子。所以创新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它还是要有知识，它还是要下功夫，它还是要广纳不同的意见，它还是要有对周遭互动的人或者环境或者生命甚至这整个社会文化的关怀，它才是创新。好，这个是他养海兽的一些池子哈。那海兽池其实有它设计的意义哈，就是休息池、抚育池、隔离池，或者是其他相关的东西。那这个设计有这个感觉啦，但是它有些东西的设计的观念是不是那么准确的？那当然，有一段时间中国大陆很疯，在水里面有这种美人鱼来表演了、啊。那最热门的时候是有一段苏俄刚刚解体的时候，很多俄国的水性很好，然后但是又对又很漂亮的女孩子们，到中国大陆来做这个水下美人鱼的表演。那这个中间的一个场景、啊、非常好玩了、啊。可是我知道有一个案子，就是说因为表演的过程中间处理的不是很好，就是后面的资源系统不是很好，后来表演的那个演员他其实得了就是后来就有一些潜水夫症啊，或者有一些身体受伤害，是觉得这个应该要注意、啊、我们非常非常喜欢有新的活动、啊、但是再讲一遍，就是对人或者对其他生命的尊重可能比我们赚钱还是来得稍微重要一点。这是他的餐厅哈，那我特别把他制造的一个点心把它造出来，你可以看到他的点心其实就做成一个鱼的形状哈。那配上这整个餐厅的氛围，当然这个别具巧思。所以我一直觉得华人其实是有非常聪明的一面哈，但是我们也希望华人呢、啊、有非常深厚的、诚恳的、扎实的一面。